那没有一夜嘛？没有一夜啊。开海点好了。好。那冷气开那么凉？啊，因为我要在这里啊。馆内灯火通明，冷气开很强，警察都上门了，男子还硬扯没有营业。你跟你老婆是就是店长吗？不是。你职位是这边职位是？就是干部而已啊。他闪烁其词，自称只是干部。远景路内一看，果然抓到证据。你的头家讲的是休困，该休困你得休困。有两名小姐正在帮男客人按摩，甚至穿着男友风衬衫，乍看以为没穿裤子。疫情都这么严重了，但台中系统这间 SPA 馆拉下铁门，想掩人耳目。铁门虽未开启，并贴上有防疫期间停止营业公告。但店内仍有灯光及冷气运转之情势。李姓负责人已经违反传染病防治法，最高可开罚30万。台中明令严禁八大行业，业者赚不到钱，铤而走险的还有这间按摩店门口跑马灯，全程佩戴口罩服务，说是不用担心，却引起民众恐慌。还是会担心啊，个人是觉得蛮不应该，暂停营业会比较好。我们也欢迎市民朋友检举哈，如果有发现这种情形，一定要告诉我们哈，我们会强力。这个取缔。市长带头欢迎民众检举，希望业者不要心存侥幸，避免成为万华茶艺馆第二。记者林嘉庆、李云杰台中报道。